曾经呆呆和抱抱是小村庄里面的两名探险者，每天都会遵循村长的吩咐完成野外探险任务，直到有一天狗剩的出现，打破了抱抱和呆呆的平静生活，也使得村庄陷入了混乱和恐慌之中。于是呆呆和狗剩产生了极大的矛盾。在这之前，狗剩其实是一名流浪者。我也好羡慕村庄里面的村民啊，他们有房子住，还有面包吃，只有我什么都没有。我要是向村民要点吃的，他们会给我吗？大叔，你能给我一点吃的吗？我好几天都没有吃东西了。啊，你是哪里来的臭乞丐？怎么这么臭？赶紧滚出我们的小村庄！还想要吃的，自己去水里抓鱼吃。怎么还不走？信不信我打你？狗剩身上没有任何的武器，想要下河抓鱼都要面临着溺尸的追赶，狗剩害怕的逃走了。由于没有房子住，狗剩只能寻找一个暖和的山洞，将就着过着人生的每一晚。对他来说，有一张床，有一口吃的，就已经很满足了。可是村庄里面的村民谁也不愿意见到他，每一次狗剩只要靠近小村庄，村民都会出来驱赶他，甚至辱骂他是个臭要饭的。每一个小村庄都不肯伸出援助之手去帮助他，可怜的狗剩只能再次离开这个无情的村庄。